到我的 channel， 我是 Ricky。今天呢，要带你们去一个 road trip， 就是在墨尔本，离墨尔本 CBD 大概有300公里左右的一个地方。我们要开车，大概开3个小时，然后去叫做 King Valley 的地方。然后那边是因为这次是很荣幸被维多利亚旅游局邀请过去，为就是那边 King Valley 的一些酒庄做一些广告宣传，所以呢，我会在那边过个2天1夜的 road trip， 然后我带了好多东西，我们现在出发啦，然后现在离目的地还有。食堂，我们现在先进房间去瞧一瞧。然后这边是有泳池，等一下带你们参观。我们现在先去我的房间 ，Number One， 耶！哇哦，阳光超级好。这房间其实超级简单，就是一个床在这儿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沙发。然后这边是电视机和一个 wardrobe， 不过它外面的景也是蛮爽的，就是天气一好真的是超棒。看一下这个怎么开的，咦，好，直接是开的，我们先出来看一下。波光粼粼的水面，还有厕所，厕所就是比较的简单了。
正在等我的相机充下电，晚上去吃饭。然后这边是一些 basic essentials 的 shampoo、conditioner 和 body wash。这边就是 the end of the swimming pool。谁的糖衣放哪？本来想带个 baby blue 的发带，但是发带不大，就带了个白色的白带，然后提着我的小包包。It's hard for me to say you love. 我现在在 Lancemore Milawa 的 restaurant 吃 dinner， 是那种 sit menu 的。我现在在看一下有什么好吃的。然后这边呢，酒庄的景真的是。我刚刚在吃饭的时候要了一张靠窗的座位，因为这样的话那个就很好看，很适合拍照。我们的前菜来了，这个是一个鸭肉的鸭胸肉，然后这边是皇帝虾配的 risotto， 意大利的烩饭。我现在尝一下这个鸭胸肉，好肥呀！我吃的不是鸭胸肉，是上面垫的水果。Here we go， 我们的 main 来了。这坨西兰花是我刚刚夹进去掉的，然后这个是我点的 barramundi。这边是两个 side 的 broccoli 跟 potato， 然后这边是 Angus Scotch fillet， 要的不要当，因为现在不吃生肉了。然后这边是个杂蔬的，烤的杂蔬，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。
干个杯。Bon appétit。晚上10:17，我们吃完晚饭刚回房间，然后洗了个热水澡，然后我现在敷个面膜，明天早上还得8:00起床去吃早饭，然后明天的安排会是去2家酒庄打卡，然后做 wine tasting， 然后到时候我们还会再录视频。今天就这样结束啦，晚安 ，Good night， see you tomorrow。Some side of eggs， 然后一个 roast tomatoes， mushroom 和 baked beans， 然后配的是茶和 espresso。我现在收拾好化完妆了，然后我们已经 check out， 然后现在在酒店拍视频，拍几张照片，然后我们就去附近的2家好看的酒庄打卡。今天来的第二家酒庄叫做 Sam Miranda， 那这家酒庄看着蛮大的，我绕了一圈才找到它的 cellar 和 restaurant， 现在去准备吃 lunch， 然后可能就照张相。
for me to say you love. Go with the metaphor, you know how we go. It's It's not for me to say you.